收听者各位兄姐、各位贵宾，大家平安。我是平安国牧师，是这个牧国基督教会台语堂的牧师。这个荣幸，咱台语堂伫这个所在有一位是叫江义敏牧师，伊已经退休的这个牧师，我明当外前来到这个教会的时阵，伊就甲我讲，这王敏强牧师伊有来洗礼当外前甲伊洗礼的时阵，就以后甲伊关心、甲伊照顾，这个时间有当时咱无法度，这个疫情的时阵，这个义敏牧师伫早前就已经这个安排拜三是来去拜5、拜6做入一个孙仔的这个结婚典礼，所以袂通到伫咱的中间，所以我就代理做这个对事礼拜的这个工，是阮伫遮做伙同工，我是感觉真荣光这个所在，愿主祝福咱今日伫遮的这个对事礼拜有意义，会当荣光上帝，会当利益较济的这个人，王敏强牧师伫这个5月初3的时阵，有写一张这个批，互伊的夫人人受刑者，这个批，这个有出版伫这个太平洋时报，伫这个批的内面，毋知咱兄弟姊妹有看见着这个批的读过的人，请举手好无？所以足侪人吼，大部分拢有看，多谢多谢。我看见这个批的时阵，我感觉非常的感动。拄则我想咱中间也有看到这个 PowerPoint 头顶的这个所在，我有准备就是这个简单的英语的这个 summary， 一个摘要，互咱中间毋捌台湾话的人，伊就知影讲咱这个 message 在开始咧讲啥物。I provided a little bit of the summary of this sermon to share with you on the Gospel of John, chapter 3, verse 16, particularly, so that you can share this message with me and with us together. 当我咧想这个信息的时阵，也是这个讲道的时阵，咧上书咧默想的时候，就想到咱中间足侪人，大家拢知影，这林杰明，这1911年，原来是都爱伫这个中学读册的时候，都爱读这个这个遗妻诀别书，非常的这个忧伤吼，足迄我相信大部分咱在座的人嘛拢有读过吼，敢真忧伤。真勇敢，确实有影。为着这个中华民国，迄当时这个诞生的时阵，伊无法度看到这个，我好想到迄张批，勇敢是忧伤，总是呢，迄个批内底，因为真可惜，伊毋捌上帝，伊毋捌主耶稣基督，所以迄个批内面无有这个希望啦，无迄个盼望这个。我简单今仔日咧甲咱分享的时候，我想到敏强牧师伊的这个批文的内底呢，真有这个信心，真有这个希望，真有这个仁爱的，就是圣经内面所讲《哥林多前书》13章迄个所在，现今所做的就是有信、有望、有仁爱，这个是上界大的这个祝福。所以我简单这个 message。甲咱分享的，就是伊有这个真大的信心。虽然我甲伊熟悉差不多2当偌久啦，因为义敏牧师的这个介绍，所以呢，我就去甲伊探访的时阵，佮即张特别是即张批，咱大部分拢有看过的时阵呢，咱就会当看见到讲，伊有这个坚定的信心，伊有在憔悴啦。咱拄圣经有咧读的时阵，讲这个尼哥德摩较好的这个翻译，新的现代叫做德摩。兴无这个道德，这个翻译的时阵，尼哥德摩迷失来找耶稣基督，伊伫遐憔悴，才阐述人生的这个道理。我感觉王敏强牧师
伊也是共款，因年轻的时阵，伊就是有伫遐送书，有伫敲吹。为什么受刑者因是信耶稣基督？啊，虽然有一段时间因无去教会的时阵，都是有伫敲吹，所以这个文章内底，而且就写起到讲，伫1966年伊甲受刑者结婚的时阵，牧师所讲的话，这个 Reverend Smith。伫遐即个证婚的时阵，我做牧师也拢知影，就是即个拢有讲一句话，讲 For better or worse, till death do us apart。伊拢有咧送书啦，即个伫 Edmonton Smith 牧师的即个证婚。伊无袂记哩，又在想，后来伊敲吹真无用啊！知影在研究的中间，的确是非常的无用，非常这里的时阵，咱知影伊的信心的时阵，就是在敲吹。有一日退休了后，李明牧师的这个疼心甲关心。3冬往前伫遐来即个洗礼，伊文章内底咱也看见到讲，伊对上帝所创造的即个宇宙万物，伊的迄个欣赏，会晓即个欣赏世界的万物，所以当伊做伙伫遐旅行的时阵，是咧，旅行的时阵呢，因。就会通即个欣赏着上帝的即个大自然、即个宇宙世界的即个创造，伊也相信上帝，伊有伊好的即个业意。即个业意的意思就是上帝，伊伫遐来准备、来帮咱、来安排伊的家庭，所以伊也伫文章内底，伊也用语伫遐写到讲诗篇139篇26节迄个所在讲起。All the days ordained for me were written in your book, before one of them came to be。这是一个诗人伊的这个相信上帝的业力，就是伫咱的人生中间，虽咱超出咱会通理解，但是上帝知咱每一个人伫世间的这个日子，伊要伫遐写起伫这个文章的内底，这个是我是对。这个王博士内面伫遐所甲伊quote出来的一段，伊有信心，相信上帝；伊有希望，有毋望，感谢上帝。伊人生上咱是毋甘这个勉强博士离开这个世间，总是伫信仰上、伫理智上，伊知影有一日要阁相见。伫遐，所以这篇文章伫太平时报的时阵，迄个看出来的这个文就是。细的这个缘分，天国要阁相相见，所以有迄个希望，就是有一日因阁要相见，有一日要阁相见，甲伊的家庭，甲伊的夫人人，这是伫这个圣经内面信仰，就是这个永远活命内底的这个意思。这个永远的活命，这个世间无拄拄是。像人想讲当退休迄款的久长，无拄拄是安尼，总是伫即个信仰上有一日，伊天国，迄个是好的，是即个好的品质，伫世间有好的品质的活命，伫天国伊还要阁相见。伊也相信，伫即个世间有希望，非常的拍拼做工，所以呢，伊。这个世间的经营生活的活命内面，定义讲有 make a difference， 有 make a difference， 有做一个真好的这个贡献，为着人类的好处，真好的贡献。所以，以这个PSA 的这个顶面的这个发现是好的品质的，是 eternal， 是 everlasting， 是永远的，这是永远。伊的希望，工作有成就，有拍拼，
有做一个贡献，是永远的。所以咱今仔日这个人声四重唱，所唱的这个就是好的品质，永远的画面。这个好的品质，永远的画面，是对人类有贡献。所以，一个人的画命，伫遮互咱提想到讲，设使这个人的画命，伫这个世间是无好的，是犯罪的，是害死人的，也是啥物话？遮的，伊若是当火烧的身，伫这个世间无好的品质，敢有啥物贡献？敢有啥物好处？所以人生的这个日子，在伫好的品质，有贡献，有信心，有希望，将来要搁见面，这就是圣经伫遮所咧讲起这个好的品质的画面。最后一点是，伊有这个忍耐，有这个疼心忍耐，伊这个伊的这个回文内底看见到伊对上帝的学乐，就是所有遮的祝福。通过甲富人人的这个相疼，甲囝儿，甲人类的这个疼心，伊拢用感谢的心、感恩的心，伫遐来讲起到对上帝的阿乐，对上帝的感谢。虽然伫人生的路途中间，有时阵也有这个人际的关系中间有无顺利、无好的时阵。总是后来，伊伫遐嘛看见到讲，就是伫无好的这个环境的中间，就是感觉着受到侮辱、陷害、暂时的这个失败的中间，经过一段时间，伫上帝的时间，遐会歹也拢是变做好；伫上帝的时间，遐会歹也变做好品质的这个关系这个。所以，伊对人生有一个好的感恩 appreciation 感谢，是非常阔、非常宽、非常好、非常丰富的，是有信心、有希望、有忍耐。所以，简单的这个比较的时阵，伊这个林觉民是充满了大的这个希望，有信心，有忍耐，有毋茫。所以结论来讲，伊确实会贡献，也是伊的才调，伊的这个辛苦的做工，伊的贡献实在是真少人有法度代替伊。总是伊是真做一个真好的这个模范。伊的囝儿伫遐，咱伫即个手册，也是咱的顺序单内底看见到，伊的囝儿是 Earl， 也是 Lauren， 拢讲，你甲伊分享Lauren 的时阵，分享讲，伊对伊的一生充满了感谢。所以事实上，咱因正常唔甘，事实上，咱应该爱伫遐来为着伊来感谢上帝。咱其实咱嘛爱来感恩，咱人正常唔甘的，所以其实。咱应该我来咧准备这个对事礼拜的时阵，英语的这个顺序单，我甲伊改做讲，我写讲这个 memorial service， 我甲伊改做讲 celebration of the wonderful life of Mr. 明昌旺 celebration 是一个庆祝，是一个感恩、感谢，咱感谢伊，伊有一个信心、毋茫甲忍耐的画面。通过相信创造万物的主，通过伊所差遣的耶稣基督，互咱会得到这个救恩的毋茫。咱会通对今仔日，咱就会通接受耶稣基督，成做咱的救主。通过圣经的教示，过着一个有完结、有感恩、有信心、有希望的这个人生。伊是黄博士，是咱的模范。咱敢毋是应该爱来跟对伊的骹步，亲像伊共款，过一个有信心、有希望、有忍耐的活命。伊是咱的模范，伊是咱所应该跟对的。
伊是咱所应该庆祝，伊是咱所应该感谢的。做伙来祈祷。天父，我感谢你，互阮今下晡伫即个所在来感恩，来感谢你的恩典，你的创造万物，你的料理，你的请，你咧超找人通过耶稣基督，要互每一个人拢过一个好的品质，永远活命的即个人生。主，我感谢你，你赏赐阮王敏昌博士，伊做一个真好的模范。阮无法度亲像伊安尼，总是帮助阮，阮信心无够，加添阮；阮接受无够，帮助阮。互阮跟对伊的脚步，也是来感谢你的创造，欣赏这个大自然。阮好好过阮的每一日，好好听阮的厝边的人，互阮每一个人，亲像伊共款，也是得到一个有希望、有信心、有忍耐的人生。安尼，感谢恳求祈祷，来恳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免。感谢裴牧师的信息，也请你说文教授读唱《主祷文》。伴奏安徽阳先生。